一看你不是正经人呢，小姐。啊，我不是正经人，我怎么就不是正经人了？你这是正经人呢你？啊，我可正经了。这你是正经人，正经人会说自己是正经人？那你是不是正经人啊？嗯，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。嗯，好。兄弟们，给这个半半小姐关注一下怎么样？半半房间号66991号麦，直播间的魔教众人帮忙关注一下，支持一下主播哈，拉一下数据可以吧，兄弟们？半半房间号66991号麦，好吧，给这个半半小姐关注一下，搜索一下房间号66991号麦，关注一下就行了，再来直播间好吧，涨一波粉丝，非常感谢。嗯，这小姐身材还是非常非常过亿的啊，当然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我们打完一把游戏我们深入交流一下好吧。全军出击。你知道我是干啥的吗，小姐？嗯，你刚不说了吗？不是，对，志勋的助理吗？对，我是志勋的助理，平时的话帮他做一些事情啊，一些东西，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情。什么意思？干个直播能见你干嘛呀？你走啊，去下呀。不是你去下呀？那我看你好像舍不得我。我啥时候舍不得你了？我靠！真是啊，你肯定没有女朋友，你这么讲话，你肯定没有女朋友。干嘛要女朋友啊？有没有女朋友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？这两个小时之内是跟我有关系的。那你有男朋友吗？像你这话说的。那有男朋友谁做这个呀？你长这样都没有男朋友了，那你肯定是个渣女。我不是渣女，但是可能是因为你们因为是在海边长大的，啊，所以可能会有点浪。啊，浪呀，浪不就是渣女吗？那是没有，哪有渣男和渣女，只有找不到的真爱。哦，你这还不渣女？我一点都不是渣男，但我感觉有点像渣男，还有点直。我，小野不要瞎搞啊！啊？瞎搞什么？死吧你！呵呵，鬼妖还翻墙呢你，摔死了吧？啊？气不气？嗯，单杀你 ，execute， 啥意思？下路这么膨胀吗？Execute， 直接推了。嗯，小姐，像你是健身教练还是健身？你是健身教练？对。那你现在还是健身教练吗？啊？嗯，现在就全职在半半做台湾。你咋不干教练了呢？啊？因为不好做。健身教练为什么不好做呀？啊，嗯，各行有各行的苦吧，我觉得。啊，那像你这个颜值的话，应该经常会有那种健身的朋友故意办健身卡，想跟你有进一步的交流吧。一般都结婚。一般都结婚了。对啊。哦、啊。找不到男朋友啊，但这个行业不是很好找男朋友。哦，确实，听说健身教练是。很受女孩子喜欢呀，讲道理。是啊，不仅男孩子喜欢，女孩子也喜欢。我之前就是也喜欢健身的，就是嗯，但是我去健身房没见几个小姐姐，都是男的嘛，很少有小姐姐健身的。你可以就是你要去前台，有那种私教，他可能平时不在健身房。哦，印度飞饼，干啥呀？难道你是不是想死了？哟，我感觉你不怕死啊你，印度飞饼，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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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弟弟难道有点菜？我溜了。你这嗯的。建议多去斗鱼志勋那里看一看啊，你这难道太下饭了。哎，那啊，我特别想问一下，就你做那助理，他有没有一些他自己的私生活呀？这你肯定知道的吧？我不管他的私生活的，小姐。
我只是帮他做一些工作上的事情。啊、八卦嘛，那他到底有没有女朋友啊？他有没有女朋友我是不知道的，咋了？你对他有兴趣啊？啊，他看不上你了，小姐姐。好，他要是稍微就是高一点的话，就更完美了。我都跟你说了，他最起码有1.75米以上，你咋不信呢？我见过他本人，小姐姐。我知道你是在维护他的形象，但这个事情只有我们两人知道，没关系。我真不动你，他真有1.75米以上的。嗯，不要被网络上的流言蜚语所魅惑了，可以。那你的声音怎么跟他那么像？是你们经常在一起吗？所以声音就很像。声音像不是很正常？我觉得你跟他声音很像一个人呢。你像那个安安教练不说了吗？对吧？他是什么教练呀、啊？他什么教练？他不是健身教练，他是驾校教练。驾校教练、嗯、啊，开车的。嗯，开车的。那他不一定有开车我开的好。哦，你会开车吗？你？刚考的科目二。啊、刚考科目二，这么狠。嗯，你准备考完驾照，你想买什么车啊？你？我不知道我要买什么车，但我知道你肯定喜欢一种车。我喜欢什么车？就是我觉得是个男孩子都会喜欢的。啥车？就是洒水车。小姐，你不是正经人吗？你小姐啊？我怎么不是正经人啊？嗯、别我都有点怀疑你不是干那个健身教练的。嗯，在我好好聊聊天嘛。那你刚才跟我说男孩子都好这口啊？什么虎狼之词你？别开车啊，小姐，你这开车开的我猝不及防你。我没有拦他往上上，我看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来了，印度飞饼。哇！我操！太牛了！哎，你刚才在你怎么咋回事啊？你变异了你？啊！不行，我真的好帅呀、啊！谁好帅？嗯？谁好帅？啊？二楼。二楼很帅。三楼。哦，你居然敢当我的面说别人帅，我退单了。那你问我了吗？别嘛，那、啊、好不容易昨天还好难的，动不动要都退单，天都哭死了。你敢 Q 过来？哎，就等你呢，就问你戏还是不戏就完事了，戏不戏啊？嗯。你刚说什么？我说我的操作细不细啊？哦，太细了啊，太细了。我没反应过来。这个打野玩的还可以啊，这打野。小姐姐平时的话，刚才你发的这些照片的话，是真是你自己吗？你老实说，是不是你自己？真的我自己，这个照片为什么还发假的？我太无语了。你怎么样才能证明他是你自己？啊，你如果证明这个照片是你自己的话，我必须要就是给你推荐一下我的朋友了。你的朋友？对。我必须要啊！如果这个是你本人的话，我必须把咨询的联系方式发给你。真的假的？别闹了！真的真的真的，行。你怎么样才能证明他这是你？这是你啊？啊？嗯，就是你是想让我过去呢，还是你过来呢？这不行啊！你可以现拍一个视频吗？啊，可以啊，等一下啊，可以啊，就现拍一个小视频。
那这把赢了再说，但我觉得这把应该稳了，这把赢我不说了吗？只要赢一把你说什么是什么。哦，真的吗？现牌是吧？嗯，你现在人在哪里啊？我现在在大连。哦，你现在在大连啊？我有个大连的朋友，我想认识你一下。朋友怎么那么多啊？那肯定啊。我靠！飞，难道是飞了呀？难道都四杠零了？我靠，他应该是吐了。Q 你，当盘。Q 你，当不疼。哎呀，我不知道。啊，这一把这下路塔都没了，飞。操了个 DJ 了，正好被他减速了。小心有人来了呀！飘，哇靠，这么狠吗？真的呢？能跑吧？大哥还不走，他为什么不走啊？这么浪呢？是不是？八穿鞋，杀人界，杀人界来一个起飞了呀！这谁顶得住啊？你动不动就顶不住，然后一会儿又拒绝我，我真搞不懂男人是怎么想的。哦，哦，我这把杀几个，你就给我发几张凉快的照片，可以吧？哎，你真的不愧是智勋的指令，你真的是，我说我喜欢这种东西啊，你不喜欢看清凉照啊？不是，我杀几个人，你给我发几张，好吧？行，我看现在杀多少人了。我杀了四个。刚才的算吗？四个呀，杀四个呀。我说刚才给你发的照片算吗？那肯定不算的。行。那肯定怎么能算呢？你刚刚不是说有大连的朋友叫跟我认识吗？那如果这个的话，要是能认识，等一下，我想把这个算了。一层瑞尔三杠一，你能在这边插个眼吗？可以。哦，有眼，操！你在这边插个眼啊？哎呀，我感觉你好像听不懂中国话，我靠！我让你在那边插个眼，咋这么费劲？你刚不让我插，我都。我说在这个位置插个眼呢，都说半天了。算了，不跟他玩了。这个人一直射，我有点忍不了。你他妈的，皮啊！这什么打法？这是什么脑溢血打法？阿卡丽二杠三是吧？我操！哪一口？没有蓝了。没蓝了。这把不太好打啊，这把。等一下。溜了，32秒到，伊泽瑞尔三杠一应该他回家了，回家不去了，哎，难道来了？Q 不死你。能来我吧？你蓝没了？你没蓝了？没有蓝了。那你还不回家呀？啊？刚才不是保驾护航吗？
哎，早用早 CD 气不气啊？我溜了。哎呀，兄弟，有点难受呀。来个杀人术，他不香吗？再来个必咬，他不香吗？可以。我已经是全速前进了。插电眼啊，插电眼，这把不太好打。嗯。再等30秒。我觉得以你的颜值，我觉得可以。去干很多行业，适合很适合你的行业，真的。可能别人觉得合适，但自己觉得不合适。我看你挺会打扮的呀，讲道理，应该对自己投资应该也花了不少钱吧？平时会保养吗？平时？那这肯定啊。平时会做那个面膜吗？平时？面膜？啊。男孩子都会做面膜，你问一个女孩子会不会做？男孩子还做面膜吗？反正我是不做的。你从来不做吗？那你嫩不嫩啊？就皮肤嫩不嫩？我皮肤还行吧，但是我的嘴还挺嫩的。有我的嘴嫩吗？我感觉你的嘴也挺硬的。来了。咋办啊？好。好，我来了，浪是吧？大招清线，细不细？细。这个词哪里这么怪啊？为这我第一次听你讲这个细不细？嗯，怎么上路这个塔都没了呀？这上路。推了，这把不太好打，感觉这把不太好打。搁这天天往野区跑，都没看懂这些人为什么喜欢往对面野区跑，奇了怪了。就感觉这个 ADC 他不可能会出现在这种情况的，这种地区的。一个 ADC 怎么会在对面野区出现呢？而且还是个0-5的 ADC， 这他妈你能忍？是塔皮，好，七三输了，拆完就走，给个蓝不过分吧？你要他要这个蓝干啥呀？你要这个蓝感觉没什么用呀。8秒大，7秒大，5秒大，还在带。我懂的，守株待兔嘛。这一招我最会了，守株待兔。这搞偷袭就搞偷袭嘛。那就过分了，你别浪呀，你别浪，你别浪，你别装呀。你干嘛呀？我还有中药杀戮呢。真不错，我的天！屌屌，屌！2200块，太屌了，太屌！2200块下贱出啥呀？2200块下贱出个帽子，它不香吗？好，无敌了。你是刚才回头接我一下吗？啊，你给我加法强呢，我能不接你吗？哦耶！又是工具人实锤了。你这个声音是不是开那个变声器了呀，小姐姐？没有啊。我感觉要不你把你电话号给我，给你打电话，你看想是不是变声器？那你我打电话就算了，你能给我打视频吗？我就发给你。啊。那就我们俩的视频啊。你刚刚还说要把我介绍给你那个大连的朋友吗？那你我先知道你，我先要知道你是不是本人呢？万一你是个假照片，那我朋友不上当了。行，你说什么？你刚刚不说了吗？一会儿我跟你先拍视频，快跑快跑！感觉这个人好像他以为我秒不掉他，这个人
这个上单以为我秒不掉他，他心里没有点逼数。有点狂呀、啊。嗯我先得验验货才行呢，不然万一你是个假假的，那不就你很骚啊你！就杀你这个辅助啊，天天搁这放技能，插个眼，忍你很久了。忍你很久了。有我在，别怕啊！啊，有吸金器，小心队友，小心，我没事，等我大招。现在我一个大对面顶不住的，这把起步杀十个，我都已经杀八个了，你准备好八张图片没有？啊！你杀八十个都行，大不了现胎都行。真的假的，小姐，这真是你本人呢？是啊。长这么好看呢？这有什么？为什么不信、啊？你长这么好看的话，我要给你介绍点活了，讲道理。介绍活的话就不必了吧？什么活啊？给你介绍点活呀，赚钱的活呀，不想赚钱吗？一个月在半半能赚几个钱呢？我主要是半半能和很多人聊天，这我就很开心。我是属于又菜又爱玩的那种。操了！来我也来我呢。去了。过来过来。快来快来！这一波你给我加速，他死了，他消场了。现在只能慢慢老爷。小龙不打吗？操，被虚弱了，你妈的！没的大招啊，不行了、啊。哦，原来草里他妈还有个辅助，我靠！团！你刚才杀他不记仇？嗯，漂亮，哎。咱家打野怎么这么脆啊？破败之王不做破败，我靠！别点，嗯，他妈要打大龙了，他们要打大龙了，不太好打了。大龙没了。得打团，不玩了吗？不玩了，咱就点了吗？又点了吗？那打野都不玩了，咱们还玩啥呀？十三个头的打野都不玩了，我们玩什么？黑了，心态也太差了吧！这把我石头人这么稳，他还不玩了？嗯。要么，算了，你跟我也行吧。那我跟谁啊？这打野破败没做，你等这个打野破败做了，你可打野吧。好，守塔。他们现在一直打团，我们打。我将操你的仪式。不行，伤害差一点。漂亮，他死了。漂亮，打野砍起来了。你跟着打野，跟着打野。算了。上单秒不掉，我操！他妈上单有点肉，不好杀他。守塔，没事，机会还是有。你跟着打野吧，你别跟着我了。
哦，你跟着我也行吧，看一下你能给我加多少法强。我现在362点法强。啊、哦。你上我身，我看能加多少法强？400加60点法强还行。这一波有闪现，感觉可以开。嗯。走。嗯。你平常经常在半半上点小姐玩吗？哦，点小姐玩。那你喜欢什么类型的女孩子啊？等一下啊。啊。等一下，咱们先等一下 BP 啊。哟，难道？我操！就一个大直接秒了。A 他呀！他各打各的，谁顶得住啊？嗯。你要不要点了呀？我点了呀！他妈各打各的，谁他怎么打呀？打不了。嗯。带个孤儿，带个孤儿。他说我把你，他说我带你，你是个孤儿。怎么总骂？又菜又爱被骂，太无语了。你是孤儿，小姐，他喊你是孤儿。那怎么办呀？那你能带住我吗？咱带你，我带你赢一把吧。来，你先给我照片发了吧。这把不赢，啊、这把不赢。刚才不赢怎么办？叫那个YY发我照片吧，好吧。刚才你上了，把那个凉快的照片发来，好吧？凉快的照片，好吧？行，我豁出去了。哎，这把赢了就关注吗？我就给你发我8张照片。跟他赢一张吧，跟他赢一起把吧。这把一把不赢。这不同一种类型吗？啊？那啊，你想了点不一样的是吧？是的，可以啊。有那种不一样的吗？有啊。可以多发几张。我半半房间号6699一号麦啊。多少了？下次一定关注。兄弟们一定要关注一下啊，好吧？嗯，给大家看一下好吧，兄弟们一定要关注了。这把包赢，这把不赢我立马下播，好吧？不管你对面是代练还是什么，这把包赢，看好了。上一把怎么说呢？上一把不好说。给这个半半小姐点个关注啊，6699。上一把说实话，说实话，上一把咱们家辅助玩的还行吧，比第一把好多了，懂吗？对吧？哎，